自带的配件有两把这个扳手，就是安装刚刚位置的，然后这个就是备用的胶头，就是喷头的胶头有，然后跟橡皮，然后附带一把这个扳手，就是安装那个接头使用的。这里面有2颗备用螺丝，这里怕掉螺丝，这里可以有1颗备用螺丝，然后上面也有1颗备用螺丝，但是每个产品里面都有螺丝，里面全部装好的螺丝。这里有2颗备用螺丝，然后这两颗长的备用螺丝就是这里长的备用螺丝是这里如果掉了或者可以换一个，还有一个就是有一些它装好以后它感觉它扭的时候可能太用力滑丝了或者干嘛，那就可能要损坏了，就要用到这个稍微更长一点的螺丝，再把这个螺丝换出来，换个长螺丝去的话，那就没有问题。因为我们现在安装是因为这个要进出，所以说不能用长螺丝，只能用平螺丝比较美观。如果说这个安装当中滑丝了，那就可能或者滑丝或者损坏了，就需要用到这2颗螺丝。然后膨胀螺丝3颗膨胀螺丝，这里面发货的时候，这里面有一个贴纸已经贴好了，但是我们这里还配有另外一个贴纸，就是说可能第一次没贴好，或者是没有没有把那个表面擦干净的话，可以把那个胶用吹风枪把它吹下来，然后把这个换上去，但是建议是打膨胀螺丝。然后这个贴好以后啊，这个如果是贴好以后，尽量是12个小时以后使用，因为它会浇上水。12个小时以后的话，基本是不会脱落。